孙明宇，孙明宇，孙明宇。 有笔恐惧症，对不对？啊啊、呼吸，呼，吸，呼气，吸，气。呼气。呼气 子欣哥哥，你摸我的脉搏，你摸这儿，呼气，吸气，呼气，吸，呼气。 你就是慈心哥哥，对不对？请不要再跟我开这种玩笑。那这个，这个你看我的，我的日记里面有那么多我们美好的回忆，你都不记得了吗？ 谁在里面？香兰，你知道那个地方能关人，你不敢吃花生你会过敏，你胸口有那一道疤，你也有幽闭恐惧症，你就是自己哥哥。 你不要拿一个我不认识的人来给我编故事。那你为什么要翻开我的日记本？这里面这么多我们共同的回忆，对你来说都不重要了吗？今天好想妈妈，哭得很伤心。子欣哥哥告诉我，我的妈妈变成了天上的星星，一直在天上陪着我。子欣哥哥的妈妈也去了很远的地方，我答应他会一直陪着他，等他的妈妈。够了。 不要再重复你编的故事，我一点都不感兴趣。你干什么？就算你不是子星哥哥，就算你不在乎我们之间共同的回忆，你也不能这样肆意践踏别人视作珍宝的东西。

小雨，爸爸向你保证，子鑫哥哥会回来的。高阿姨和子阳哥哥说，他再也不会回来了。我们替他守护好这个家，我们在这儿等他。相信爸爸，会有这么一天，子鑫哥哥会回来的。 小雨，我想请你帮个忙，我想在家里找点东西，但我跟肖朗平时都一起进出，不太方便，你能不能把他给约出去？小事儿，没问题。上次跟你说的事儿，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我，再给我点时间考虑考虑。 就当做给我最后一次机会，最后再确认一次。如果事实真的如此，如果子欣哥哥还是不愿意承认，我不会再等下去了。你约我过来，不是为了下棋的吧？那我就直说了。 听说昨天肖总带着小雨去码头视察，出了点意外，我非常心疼小雨，所以买了点补品，拜托肖总帮我转交给小雨。我和小雨从小青梅竹马，早就心意相通了。要不是他父亲意外离世，你突然横插一脚，我们两个早就成婚了。 这你应该和苏明宇说呀。苏明宇不是物品，任由你我来决定他的归属。我会跟小雨说清楚的。不过有些事儿，我还是要先跟肖总说清楚。如果他是子兴哥哥，一定有能证明他身份的线索。 爸爸出事之前，肖朗为什么给这么多公司高层汇了款？既然你们已经解除婚约了，那就劳烦肖总不要再纠缠他了。嗯，如果这是苏明宇的意思，你让他自己来跟我说。 哪能有线索呢？苏明宇，你在干什么？你不能进那个房间，你应该知道。为什么不能进？ 里面有什么秘密是不能让我看见的，苏明玉？我最近对你是不是太放纵了？你搞清楚，这是我的房子，你只是寄居在我家，不守规矩，我随时可以把你赶出去。我一直守在这里，就是为了等你回来。我等了十八年，你都已经回来了，为什么不能和我相认？这是为什么？ 子清哥哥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难道你是回来报复我们的吗？小的时候，高阿姨和李子阳妻子，你失踪了，他们没有找你，你恨他们。那我呢？我爸呢？我们对你做了什么？你要这样对我？ 你真是个有趣的女人，我和你，和你爸，都没有仇，我和高伟也没有，我只是为了利益，为了利益，就要伤害曾经最亲近的人吗？跟我亲近的人都已经死了。嗯 时的时间，你反复的试探，习惯了谎言，真相越来越远，心跳加速，控制不住，深陷其中，如何结束？ 不再。